跟着大户走，财富一定有。我是小璇，您现在收看的是《大户罗盘筹码动能》。筹码动足先机，动能掌握之先。大家好，我是谢宗霖，欢迎收看今天筹码动能大户罗盘的盘后解盘视频。好，我们再看盘，大盘今天中场上涨62点 ，OTC 小涨 0.02 点，基本上 OTC 今天持平啊，投票。所以你有没有觉得很奇怪？就是美股的四大指数已经弹的都弹10%了，弹10%，台股弹不太动。甚至怎么样？甚至像这个 OTC， 这 OTC 今天也还在破底，大盘昨天破底嘛，今天 OTC 破底，那怎么会这么弱？有没有很少美股在反弹，我们完全不会动，甚至在跌自己的很少啦。其实过去10年之内，我也很少看到这样子，但是会这样子，它一定有问题嘛？理由在什么地方？理由现在其实今天媒体上其实已经有在讲啊，像这个 Intel 这 Intel 的基辛格说什么？他说台湾在全球科技供应链的地位正因地缘政治风险而岌岌可危。有没有其他就讲到重点嘛？为什么台股这么弱？地缘政治风险嘛，我们觉得没什么。有没有你不能用我们的角度去看哦。我们这边可能觉得没什么，因为反正就习惯了嘛，反正你飞机三不五时就来嘛，对，甚至说天天来嘛，天天来飞弹，他们也比如说那个两岸有点紧张的时候，这飞弹可能像之前那个演习，然后从台湾上空飞过去嘛，我们这边觉得没有什么。因为也打不到嘛，对，可能也不会打嘛。就算要打，也会先谈嘛。对啊，如果说真的有怎么样的话，美国这边也会先撤侨嘛，就这些一些周边国家都会先撤侨嘛。其实目前来看都没有这种现象，所以我们这边觉得没什么，但是外国人这边怎么样？外国人觉得，哎呦，你有够危险的，对，飞弹飞过去，如果说哪一天又怎么样，对，被封锁什么之类的，或者不小心射歪了，对，哇，台湾那、啊、台湾那个真的是拆毁的地方，那我东西全部都在你这边生产，那后面怎么样？后面拿不到货，那不是完蛋？那么，所以你要从外国人的角度去看呢、啊，也就是外国人在看台海这一块，他觉得哇，这地方其实很危险。也就是其实目前是什么样？目前是地缘政治所引发的这个信心不足这个状况。那信心不足的状况，那么其实我个人认为啦，需要一点时间去化解它啦，就你要给他一点时间呐。你说，因为中共二十大这个地方刚开完会嘛，那开完会就是习家班完全掌权嘛。那习家班这个地方，他说真的，他没有什么。他很少那个经济，就是经济背景的，都是政治出来的。所以政治出来的玩政治就是玩一个历史定位嘛。那历史定位以共产党来说，就是台湾问题嘛。哦，所以就这个部分的话，他需要一点时间。就政治的东西，你需要政治去化解啦。那我们财经节目不要讲太多、哦、那个政治的东西哦，我说嘛里面我再跟大家分析哦。其实应该后面会有解啦，好不好？应该后面会有解的啦。那只是短线上这部分就是有这种状况的话，那今天反弹，说真的，今天反弹不是重点啊。我现在在之前我们跟大家提到反弹今天不是重点啊，重点是什么？这是明天啊。因为在之前怎么谈？谈一天隔天跌掉，谈一天隔天跌掉，然后再咚咚咚往下掉，谈一天，也就是说什么？他这个都是谈一天隔天就跌掉，就破底了。所以如果说你要确定这个地方哦，今天是拉真的话，就是真正的反弹的话，你需要明天来做确认的、啊、要说明天来确认的、啊。所以如果说你就这指数的部分、哦、我的看法是一样啊。指数这边说真的，你经济有经济的问题，因为目前台币在贬值嘛，然后呢，美国的升息循环是没有结束嘛，11月升三码下去，基本上美国就到4%了。你12月再升两码的话，就4.5%了。台湾这边呢，台湾这边佛性升息嘛，佛性升息现在是1.65%嘛，你存在的3%的这个利差的话，其实美国其实热钱当然是会往外走嘛，一定回流美国，因为利差真的太大了嘛。而且升息循环是目前是还没有结束的嘛。那还没有结束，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就是啊，美国那个房租啊，那个租金基本上那个成长率还是往上升的啦。所以这个成长率，因为今年的基期垫高，你要等到和缓的话，可能是明年二月之后的事情啊。但是二月的 CPI 是什么？是三月之后才会公布啊，三月才会公布啊。所以就这部分的话，政治。经济有经济的问题，那政治这边呢？政治就有政治的问题嘛。那你说跌升不反弹，那就那个啊，政治问题啊。所以就这部分话，如果说你用这个结构，那个指数性要止跌哦，它真的有点困难啊。就是问题就多啦，这指数这边止跌，只能先求稳住了。
那你要维系人气的话，同朋友，维系人气说真的，只能靠什么？你就只能靠结构性止跌这一块嘛。你结构性这个地方不先转强的话，其实大家是没信心的啦。就指数这边，大家也知道说现在是政治问题，对它可能就稳住就好了。那你维系人气，维系人气，你不靠一些点火题材股，或者说投信这边的股票赶快拱一拱的话，你要怎么去维系人气啊？打个这会喽，投信五倍嘛喽，投信没位啊喽，五碳几嘛喽，五碳几嘛喽，反正几厘喽。所以基本上你要先打破什么？先让那个目前在场上还在玩的这些人啊，就是你要让场上还在玩的这些人，短线上他可以赚到钱啊。如果说这边都还赚不到钱的话，就是一直弹破弹破的话，这个就没盖啊，没盖了啊，没盖，没盖嘛是这個，没盖嘛是因为这個，这个啊，地缘政治啊。那这个东西有没有？其实这个东西其实明年会有解啦。如果说我们以最差的状况啦，其实最差状况应该明年就会有解啦，快一点的话，可能下个月就有解啦，基本上都这样子啦，好不好？反正这个政治的东西我们索马里面再讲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明天怎么看？哦，明天哦，其实明天当然是一样，你要先看全网的部分嘛，就是半导体这边嘛。半导体这边当然就是联电跟台积电这边啦。那台电哦，台电今天有啦，有护盘啦，有拉一下啦。但是你有没有看到今天最低是370？好不好？这个370哦，这370是创新低耶，也就是它今天创新低，然后还是一样啊，高点没过高，低点破低。所以台电今天虽然说红 K 了，但是它的格局是没有改变的。那主要是外资在卖嘛，有没有？外资为什么卖？你说台积电，然后我们说真的啦，那同学，我们说真的，你把地缘政治这一块拿掉的话，你说台积电这个地方，就算明年有杂音好了，你说这个地方可不可以买？当然可以买啊，没有地缘政治这个影响的话啦，这个地方可不可以买？可以买啊，今年差不多赚38嘛。明年呢？明年就算有影响，说真的，影响很轻微啦。明年也差不多35以上啊。你讲这个价小，没当妹，这个价小，没有地缘政治风险的话，其实它是可以买的。你也可以 all in， 就像谢晋和社长说的，哎，有好像有老板的话，没看过那么北米那么低的台积电是可以 all in。但是你地缘政治加进去这一块的话，其实就很难讲，因为怎么样？因为外资还在卖，啊，外资还在卖的话，他毛起来卖嘛，他根本不管你怎么赚多少钱啊。同学，你知道吗？外资在看台电，他不管你赚多少钱啊，我不管你今天赚38还是赚多少，我都不管你啊，因为只要一开打，这是零啊，你听我意思不？你今年不打，后年打，后年我们都觉得不会打，但是他们觉得，哎，什么20哦，2030，什么2027怎么样怎么样，一旦开打，飞弹开始打，就是零嘛。所以呢，所以你说，哎，怎么一直卖一直卖？他们就是觉得，他们就是在看这个地缘政治风险了，所以就冒险来卖嘛。所以如果说你从这波看，只能怎么样？只能稍微等它落底了，那等它落底就是最简单的方法，站上月线嘛。所以呢，所以在还没站上月线之前都怎么样？就是只能先求它止稳啊，先求止稳啊。以经济的角度来看呢，好不好？以基本面来看呢，这个地方其实已经可以买了啦。不过如果说你政治面加进来的话，这个地方就是你只能等它怎么样？等它站上月线啦，站上月线就转强啦。也就是如果说你要买要摊平干嘛的，你等它站上月线再去买啊。现在就还没有嘛。所以这一块的话，就像我刚刚跟大家提的，你有这个政治面的影响，有地缘政治的影响的话，就是你全职的部分，它这一块不好顾了 啊。所以你要顾什么？可能就往下退而求其次顾这个嘛，顾联电的部分嘛。那顾联电的部分，我们刚刚是不是讲，如果台电的话，你要等到什么？等到站上月线嘛，站上月线基本上就算转强嘛。而且通常站上月线之前代表什么？代表有个短底嘛。你没有短底，没有站上月线，这怎么买？干不起。那联电，哦，联电当然重点是什么？重点就是今天五点的法说嘛。五点的法说应该这么讲啊，好不好？他这一段哦，这段有掉下来，对不对？其实这段掉下来，其实他有说什么？当然他有讲到那个明年成熟制程的部分嘛。成熟制程如果说以整体来看的话，是供给会大于需求。如果说以明年来讲的话，整个成熟制程供给大于需求。但是其实他后面还有讲一句，你知道吗？其实这一段其实他后面讲的，媒体基本上都没有写，媒体都没有写的。他说什么？但是我们影响不大，因为都长约啊，看不清。他之前是不是扩厂？五个大客户嘛，有什么三星嘛、联发科嘛，对，那些大客户嘛，大客户他是拿大客户的人去扩厂，也就是说什么？他绑长约，绑长约，你说影响大不大？明年会有影响的，甚至说影响到今年，影响到什么？跟万虹一样，什么今年可能赚5块，明年可能腰斩剩2块多，他行哈嘛啦，没有那么惨，他没有那么惨啊。当然就是看他明那个。五点状况说怎么样？那如果说你从这个部分来看的话，你会发觉最近的法人基本上在买联电，它现行也比较强，对。然后这个台积电就一直卖嘛，
所以成熟制程的话，其实成熟制程我认为啦，短线上可以稍微就是看一下今天状况怎么样、哦、那这个东西真的哦 ，J 啦，这个东西真的啦，好不好？它单子单子真的有一些单子有在谈、哦、因为中国这边成熟制程，那么成熟制程现在成熟制程跟先进制程啊，制程节点是在20纳米的部分，也就是说，你如果说你要用那个堆叠的方式啊，就是那个 3D 封装机片堆叠啊，你要28纳米去堆，还是用20纳米堆？20纳米啊，不是吗？20纳米跟28纳米都是成熟制程，但是呢，但是那个面积啊，就是晶片的大小啊，少15%、啊，效能提升30%，功耗减少30%、啊。所以如果说就算你要用土法炼钢，用成熟制程比较两三片去堆的话，你要怎么样想办法从28做到20纳米嘛？所以呢，你做到20纳米啊，中国这边有办法做到20纳米吗？有啦，良率不高啦。所以说转单或者转设计，我认为机会是蛮大的啦。所以转单的话就转联电嘛，转设计呢转到智元嘛。所以智元像昨天那个法说，他说完了，其实他说的不错啊。但是、啊、昨天有很多短线客，你看昨天那个量爆那样子，所以呢很多短线客嘛，今天一开就是要出了啦，好不好？但是呢，哎，智元跟联电是同个集团，对不对？而且呢，智元是一样啊，它是站上月线的 啊，就是这种站上月线，它所短底出来的，你可以看啊。那今天当然它表现不好，表现不好为什么？这个啦，联电买下面联芯，通常会通过啊，主要是这个啦，就是这个是在中国嘛。哎，同学，这个他之前法说就有讲嘞，这个不是忽然跑出来新闻嘞，这工作过完嘞，所以这刚起利空，然后是利空吗？这早就知道的东西啊，这个不是忽然出来，这早就知道，他之前的法说都有讲，好不好？所以重点就是看明天表现怎么样，我就是他今天下午5点法说，要看明天状况怎么样，好不好？那除了这个以外，但就是投信的部分嘛。啊，投信最近在买什么？我们节目上是不是跟大家提到茂顺？今天哎，他这个线型也算强啊，月线也没破，然后投信也是卡在下面。今年赚8块，明年赚9块嘛，单子已经接到明年5月去了嘛，所以单子接到明年5月去，没有涨就很奇怪啦、啊。投信也在买，盘那么烂，盘对盘很烂啊，我也承认啊，但是盘在破底，它也可以撑在这个比较高位阶，这个应该是盘只要稍微稳一点的，应该是有机会往上拉的，因为它是车电的股票嘛，车电股票也最近也跌很惨啊。但是如果说你要登高一户的话，你需要有一只股票先拉上去创新高，大家说哎，车电股票创新高才开始点火其他的嘛。所以我认为这支股票一样可以持续看、啊、好不好？就是、啊、基本面没什么问题啊，筹码什么也都没什么问题啊，大户储备也在往上升啊。另外一个，如果说你要捞底的话，我认为可以看这个啦，啊、可以观察一下这个啦，台康生啊，它好像这种台康生哦，它就是什么，就新药的部分嘛 ，FDA 有来查厂嘛，也就是查厂过后，在第四季的时候，它随时都有可能怎么样，随时都有可能出一个新闻说查厂过了，就那个乳癌像是药的部分，也可能拿到药证了。随时都有可能，就第四季的部分，因为投保这个不是中国的，这个是美国这边 FDA 的、哦。那最近当然也跌了，你妈是稀烂的。但是你去看一个东西哦，它这个地方整理完，是不是这个是发动点，对不对？哦，这一根红黑棒是发动点嘛？那红黑棒发动点发动完之后，隔天怎么样？隔天投信进来买嘛？对，隔天投信进来买，投信买的成本基本上在96块，就一开始的成本啊。然后呢，买上去嘛，哦，买上去。买上去，买下来，买上去又买下来，好朋友，盘不好，所有股票都在跌，这个我也没话讲，对，就转不动会漏吧。但是他今天跌到这边，你会发觉一件事情啊，他跌回投信第一天买超的价位了呢、欸，就是投信这天开始买嘛，归喽，给他一根下个加，也就是说什么，他这边不管怎么买，全部叼住了，那全部叼住，如果说你是投信。随时又会拿到什么？随时又会拿到药证啊！随时拿到药证的话，你真的让它掉下去，还是怎么样？还是想办法稍微先顶一下，然后呢？如果说药证怎么样，或者说盘稍微稳一点的话，弹上去，起码回到成本区嘛，干不息，应该是这样子吧？所以像这种就是随时会拿到药证，然后呢，已经跌回投信的成投信买的起涨区域，就这边买上去嘛，这应该是买嘛，为了买去里面啊，落个价啊，整个跌回来，所以。如果说以投信要自救的话，应该像这种股票应该怎么样？应该它会自救一下嘛。所以像这个，我认为基本上也是可以留意的，好不好？也就是说什么？我们做个简单结论呢、啊，就指数的部分呢、啊，我相信就指数的部分，它能稳住就不错了、哦、它先这个国安的部分先把指数稳住啊。你指数稳住的话，再来就是
个别股题材表现嘛，就是你要用结构性止跌的方式啊，你用指数性止跌，外资就是毛起来卖，你指数性止跌你很难止跌啊，你只能先求稳啊。我觉得你说什么跟美股一样大谈特谈，就很难谈，就谈不太起来。对，因为外资就是不太捧场嘛。今天外资有小买一点点啊，看那个可能是那个外资的钱呢、啊，我猜应该是我们这边的钱出去再回来，广台积电吧，应该是这样子啊。就是你就指数这边哦，其实如同我刚刚跟大家说的，你信心薄弱的状况之下，可能就只能先求稳。那先求稳的话，你维系元气其实就是怎么样，要靠内资。那内资基本上要投信这边嘛，投信再怎么样，它维持七成的部位嘛。然后呢，它如果说被套住的话，想办法解套嘛。因为我相信，投保我问你啊，你是投信的话，你知不知道这一段在跌什么？你一定知道嘛，地缘政治嘛。那地缘政治它会一直政治下去吗？那一直影响下去吗？不会嘛。他可能到个时间点，大家忽然，哎、欸，他的没怕、啊，这个完全是什么信心的问题。后面怎么样？后面搞不好弹起来，所以你会发觉，哎、欸，有跌没错了，没什么出啊，啊，跌回起涨点，像这种就是随时会拿腰证的，我都像这种可以留意的，或者像这个基本上都可以看，好不好？所以要看的话，应该怎么样？就是指数这边先稳住，啊，稳住的话就是结构性这边哦，可能一两只先转强，反正只要举个例子啊，拉个北极星，大概的砸被冲啥干不起。有些北极星大概被冲死了嘛，所以我认为这个地方应该是还是存在这种操作的方式，就是你一定要先用结构性这边去看、啊、所以结构性这边去看的话，今天有样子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今天是有样子的，当然今天的样子最好不要一日行情啊。如果说今天拉一拉，隔天又掉下去的话，我一样又继续鬼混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还是一样跟大家说，不要对盘太过悲观、哦、不要对盘太过悲观、啊、其实很容易物极必反，尤其是今天的媒体已经开始在讲到什么，今天媒体已经开始讲到说地缘政治，那地缘政治把最后一批没信心的逼出来之后开始拉下影线的话，其实这个地方它是很有机会先稳住，然后呢一些强势股开始表态的，是很有机会的，好不好？但这个我们明天再做确认。有的时候我们要跟他提的什么，就是一个看盘的方式、啊、操作方式，有操作方法就有获利呢，就有下一支，好不好？当然喜欢分享的话，可以点个订阅，按下小铃铛。我们节目更新完，第一时间推播通知你。我今天可以分享到这边，筹码动足先机动能涨，我提前祝大家明天操作顺利，明天见，拜拜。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冠投顾一一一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。